如何让你的画更真实？找个空盘子拍下来，来块牛排，来点意面，柠檬解腻，小番茄也安排一下，再加几根芦笋，在盘子上的阴影也画一下，丰富一下牛排颜色。意面先涂暗的底色，再用亮黄色乱涂出意面，完善柠檬细节。挤牛排画点黑椒酱，盘子上也来点更有氛围感。完善芦笋颜色变化，小番茄中间偏橙色，淡黄色点出番茄籽，最后放一颗迷迭香。一份牛排就画好了。